大家好，今天你们可以看下很大很大雨，可是我今天还要在这边跟你们 sharing， 这边有一个新 launch 的 freehold project， 我还要在这边跟你们 sharing 这个新的 freehold project。所以我们的 location site 呢是在那边罢了，我们看 location 是在那边罢了，这个是一个 freehold 的 project， 然后它是在哪里？在王沙麻珠这边，王沙麻珠的一个 freehold project，它是靠近这个 LT 水软拜，还有这个王沙沃莫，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这个 LT 水软拜这边只需要六个站，只需要六个站就可以到 KLCC 了，没有听错，六个站到 KLCC。所以我们这个 condo 有多少房的 layout？ 我们有两房到五房的 layout。所以有什么特别？我们还有 duplex unit，duplex unit 听清楚，是 duplex unit。在王沙麻珠只有这个发展商可以给到你 duplex unit， 我们 duplex unit 是少过一百间啊，各位听清楚，少过一百间。然后我们这个 condo 还有什么特别？它是全亚洲第一个、啊、听清楚，是第一个有这个 auto elevator parking system 的，全亚洲全马第一个，在 residential 第一个，所以它是很特别，这个 condo 很特别。今天你有这个机会可以在这边拿到属于你的这个 duplex unit， 今天你有这个机会啊，可以在这边拿到你的 duplex unit。 所以如果你有兴趣的话，赶紧联系我，今天你有兴趣就赶紧联系我，我给到你 VVIP 的价格，我今天可以给到你 VVIP 的价格，你赶快联系我。